欢迎新进来的小哥哥，好冷呀！我想先披个外套再说。算是来啦，又迟到啦！我错了，继续道歉，继续迟到，好烦呐！因为最近事儿比较多，哎，我这衣服又买大了。事儿比较多，我没安排过来，然后这个时间，欢迎新进来的小哥哥。我如果每天就直播一件事儿，我觉得我肯定不会迟到。哎呀，哦对，今天还有个事儿，我要去下单那个。Top C 数据线，其实我觉得人家网上那数据线也没有便宜到哪里去。
好一点吧，有买一送一的。那就买这个吧。是锦毛兔。大气大气，谢谢宝贝儿的飞镜，谢谢小公公的飞镜。什么叫漏气？吐气。谢谢，谢谢刚刚好的两架飞机，谢谢宝贝儿。谢谢宝贝补的两架飞机，这空调怎么还没开呢？谢谢。感谢老板的组装火箭，谢谢。果然粘腿，果然粘体丝袜显腿长。飞机大全，你这样想的是我肩宽。洗完了送个飞机，宝贝儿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，刚刚好。小哥，你稍等一下，打开一下我的网页。好的呢，我看一下。哎呀，今天可能会下播早一点，因为我
我昨天为啥又被扣一分？又被超管扣一分，无语了。搞得我今天都不敢说话了。宝贝儿，喜欢的送个飞机啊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。觉得好的，相信主播的，大哥你就直接上三个飞机，不需要火箭啊，三个飞机就可以了。想要起飞的宝贝儿，早点来飞。恭喜小哥升级粉丝牌了。使徒小哥哥，直播间能说的就那两句。你要是喜欢我这种类型的，就送个飞机，跟着前面老伴一起起飞哦。注定又是畏畏缩缩的一天，因为那个，我本来以为今天要涨分数呢，什么时候给我扣的分数？好的呢。刚刚好，小哥哥，好呢。啥时候给我扣的？哇天，刚好我，11:40。
我是19号，19号，20号，21号，啊，偏偏就是涨分的这一天，无语了。嗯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哟。想送飞机的宝贝儿，想去起飞的小哥哥可以早点来送哦。嗯，苹果用户去京东充值，安卓电脑点一个就可以了。谢谢路边的人的分享，谢谢哥哥。嗯欢迎新下来的小哥哥，HH 小哥哥，找扣一说一句话。他昨天不会因为我说这句话才给我扣的分数吧？哎呦，可惨了！还有没有宝贝要起飞的？一个飞机就可以了，早点来，早点起飞。需要火箭哟，三个飞机就可以了。对啊，之前送过飞机的宝贝儿回来再补两个。嗯，放心送，直接送。嗯，好的呢，看到了。哥哥，火箭500块钱哟，
苹果用户去京东充值，安卓电脑点开礼物栏送就可以了。然后不需要火气啊，三个飞机就行了，有条件的大哥不差钱那种，你直接送三个飞机。喜欢的小哥哥来个飞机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。放心送，直接送，宝贝儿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。喜欢就飞一个，欢迎新下来的小哥哥。今日一问，想今天更新就今天更新啊。其实已经准备的差不多了，但是还缺两个火箭，还缺两个。呸！谢谢 SS 的飞球。11点过了，我是11点钟之后直播的，今天迟到了。谢谢南瓜饼饼的飞机，谢谢。老板飞机大气了。小哥哥，表面上给你哄睡，对吧？实际上我是在给你展示技术呢。想要起飞的送个飞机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。技术性主播，大量行，放心送，直接送。好的呢，看到了。谢谢小哥哥，已经可以了。难道不是你吗？难道我发错了吗？没有发错呀。
宝贝，你看一下聊天啊，可能说不定这两天又突然的管得严格，不知道。还有没有要起飞的宝贝儿？一个飞机就可以啦。想起飞的孙悟空。哥哥起飞哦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。放心送，直接送啊！不放心的宝贝儿，你可以跟着前面老爸一起送个飞机了。这么多小哥冲个飞机，想冲就冲一个。苹果用户去京东充值啊，安卓电脑点一个就可以了。还有没有宝贝要送飞机的？喜欢就飞一个了。
些大桥。喜欢的宝贝儿来个飞亲。嗯，哦，已经转点了，刚也没注意到。深夜想要起飞的宝贝儿，送个飞机就可以了。一个飞机哟，哪里痛哪里都不痛。放心送，直接送，跟着前面老伴一起冲一个飞机就可以了。哦。直播间口嗨的人，那就出去好吧，因为主播也不爱口嗨。你去找能跟你口嗨的主播。嗯，哦，谢谢颓废市民的飞镜，我现在都不骂你了，懒得骂。谢谢老板的大飞镜，起飞。七小哥哥，看一下弹幕。哦，找空余说句话。重要的事情说三遍，还有没有宝贝起飞的？有条件小哥不差钱的老板，嗯，你就可以直接送三个飞机，三个飞机是我们家的活动，不需要火箭的。然后之前送过一个飞机，你今天补俩飞机就行了。刚刚送飞机的小哥补俩飞机也可以，可以累积可以补。嗯，蛋蛋酱起飞啊！直播间能说的就那俩句。好奇的小哥哥，不放心的宝宝，我也想跟你说，宝宝上个飞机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，一个飞机就不需要犹豫啦。一个，
苹果用户去京东充值、安卓电脑点那个礼物老师送就好了。嗯，想要起飞的宝贝儿就送个飞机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，好贵呀。喜欢就飞一个。直播空调声无法避免。90小哥哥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哟，放心送，直接送。哥哥，你说呢？就普通数量几十个这个样子，少也不少不到哪里去，多也多不到哪里去。谢谢老板的飞机，这你都不知道吗？谢谢小哥哥，飞机大起啦。又是新的一周，哥哥，你说是吧？还有没有宝贝要送的？一个飞机就可以了。好呢，大哥可以在我下播之前回来再坐俩飞机，不需要补火箭，补两个飞机就可以了。起飞啊，宝贝儿！
用户小哥哥，你可以跟着蛋蛋一起上个飞机，跟前面老板一起起飞。直播间能说的就聊两句，小哥哥。喜欢我吃什么你就飞一个。好的呢。还有没有宝宝要冲飞机呢？一个飞机就可以了哟。你怎么知道我困了？是的，早点来，早点起飞，一个飞机就可以了。醒醒，一会儿再睡啊。